这是一架出过事故的8手飞机，翻新后的第一次飞行，机长就被鬼遮了眼，而机舱里也满是魂环，大部分人都躲进了餐厅，只留下短发妹和小胡子作为鬼魂的晚餐。然而女孩却突然站起，随后给男友跳起了广场舞。 小胡子疯狂砸门，里面的人因意见不合争吵了起来。片刻后，外面终于安静了下来。เห็นไหมตายอีก2 คนละสะใจเธอหรือยังล่ะฉันว่านะเอาอีเนี่ยไปให้ผีฆ่าซะดีกว่าพวกเราจะได้รอดกัน。众人来到货舱寻找工具，打算砸开驾驶舱的门。然而里面的鬼魂怎么会这么轻易放过他们？小美告诉大家，她上次获救可能是她一直都闭着眼睛，不被迷惑心智。灵体的鬼魂并没有多少攻击性。与此同时，留在客舱的人发现那个死去的老太太爬了出来。 ยอมลงไปดูหน่อยสิ แล้วทำไมฉันต้องไปดูด้วยล่ะ